今年大年初9开张大吉。哎，买车的兄弟已经来了，开着308，来买408，看来都是法系迷来的。真人了，终于见到活的了是吧？对。你看过收车视频是吧？看过啊，那就不用过多的解释，因为过多的了解，就是把那个让我同事来那个啥呗。哦，看一下是吧？啊，同事稍微懂一点。看你的是。前挡换了，所以说上面贴的胶，然后油漆都做了。换件的话就是一个前防撞梁加上这边一个叶子板，可以打开看一下。然后一大早的，我就怕你说那个机油的问题，给你看了，这个机油也是 OK 的，不烧不漏了。目前是不烧不漏，但是你说以后的事，这个就不好说。以后看个人保养了。对。而且这个机器据说是超过10万以后就容易出现那个情况。啊，但是大部分情况下，它是在一个保养周期里面是不用去有个正常消耗的啊，对，代替的都会有。保险记录发给你，9040车架号，看出险记录啊，也要看一下对下车架号。有些车商的话，他会找一台同款车出险记录好的发给你，但是你看呀还行啊，实际上它不是一台车。我不是说我的车全部都是精品车，但是呢是有什么问题都跟你直接说清楚啊，你能接受你就搞，不能接受的话是吧？再换一换。就是说它的价位和它的车况是这个对等值的。怎么年前不买了？怎么年后买？没有，年前没注意，因为那时候在忙，没注意到你那个动态。哦。然后那天突然看到你，就是没事在发你朋友圈。啊。看到。那你这年前不耽误你用车吗？过年没回去啊？没回去。好嘛，行，那有个车也算比没有强，试一下吧，加个极速啥的。极速要比308要强不少。可能308是个盖吧。手动自动的。手动的。资料。17年1月份的车，所以保险应该快没了。这是3手，然后他7月份买的嘛，开了半年，开了2000公里。我是第一次见到初3的就卖车的，初3的就给我打电话，但是我最早的是初4我收过一台车，人家酒驾，大年30的吊销驾驶证了，所以初4给我打电话，让我过去把车收了，保证无重大事故、无泡水、无火烧，然后质保非人为。好。我以为我是第一个开张的，没想到啊，今年行情还不错。你看看市场上面这么多车等着排队呀！又到了激动人心的选号环节，兄弟们，这个号牌怎么样？都搞完了，搞完了。哎，这是新年第一单，哎，好好开。好，不喜欢了再来找我，再给你换好的。没问题，好吧？没问题。哎，还是给大家留个影吧。留个影。